大家好，欢迎来到星月星月，我是阿文。今一集的星月星月就同大家分享太阳巨蟹座对应其他十二月亮星座的个性搭配，还有这个系列我们多了一个 bonus， 就是当星座遇上塔罗牌会有什么火花呢？如果你想知道巨蟹座所对应的塔罗牌是一张以及张牌里面的每一样东西所象征的意义的话，那就欢迎点击影片下方的 link 去看这一系列的影片。如果你还未知道自己的太阳星座和月亮星座是什么的话，欢迎点击影片下方星盘查询的 link 去查询下自己的星盘。事不宜迟，马上开始。太阳巨蟹座搭配月亮白羊座这一种组合，除了思维很敏捷，记忆力亦都好惊人，他们有强烈的自尊心和坚定的决心，但这种优势并没有造成他们有强大的自尊心，反而他们会经常主动去顾及下他人的感受，去关心其他人。但如果他们受到侵犯的话，他们会很快转换一个 mode， 就是会表现出自己很情绪化的一面，甚至乎有时会冲口而出讲出一些令自己会后悔的说话。相比起做生意的话，他们是更加适合从事一些人文或者是艺术方面的工作的。太阳巨蟹座和月亮金牛座这种搭配的特点就是很和蔼可亲，亦都乐于通融，他们做事很谦虚很谨慎，亦都不会装腔作势。而对于那些言谈很夸大和很喜欢摆款的人，他们是会很反感的。这一种组合呢，他们很清楚自己想要些什么，亦都很懂得去平衡自己身边的事件，还有较强的观察力。虽然他们有强烈的购买欲，但是亦都同时拥有理财能力和投资足感。太阳巨蟹座和月亮双子座令这一种组合有很强的敏感性和观察力，灵活多变是他们的优势，但是有时候亦都会成为他们的弱势。而这一种搭配呢，通常比较适合用于在女性的身上，因为它会给女性带来灵感，但是却给男性带来犹豫不决的个性。他们很容易相信人，在经过多次的挫折和失望之后，就慢慢学会怎去孤立自己。其实他们是很喜欢集体生活的人，很不喜欢脱离人群的感觉。这一种搭配的挑战是在于要去酝酿培养专注度、具体的任务感和对于目标的忠诚度。两个巨蟹座走在一起的时候，就当然会加强他们本身的特质。他们很强调敏感和很强调自我保护，认为家庭就是自己的城堡，情绪就成为了他们抵御外来伤害的防护罩。而他们通常就是很容易被感动，但是呢就会很细胆的人。在人际方面呢，硬是等着人家主动地去跟他建立关系。而很多时候他们为了避免被伤害呢，宁愿自己孤独一个，甚至乎很长时间呢会躲在自己的壳里面，作为抵御外方侵袭的防护。而在最理想的情况之下，他们会抛开自己的防护罩，而变得热情、友善和富有同情心的。太阳巨蟹座和月亮狮子座这一种组合搭配呢，是所有巨蟹座组合之中最不怕丑的一个。而相反，他们很有自信、很积极、很热情，总是给人一种很自豪的感觉，坦率外向、平易近人。因为他们自尊心比较强，总是希望在人眼中留下一个好印象，所以亦都很积极正面地去表现自己。他们不喜欢和一些邋遢的人相处，亦都不喜欢将自己置身在一些很混乱的环境之中。在温文尔雅的外表之下，他们是很独立和很坚定的内心。这种组合结合了巨蟹座在情感方面的灵敏性，和处女座的辨识力以及实际性。他们很懂得驾驭身边的一切事物，可以依靠特殊的情感因素而分析问题，在自己还未深思熟虑去思考之前，是不会轻易作出决定的。那这种组合在自己初期或者是比较年轻的时候呢，会比较小心一点和腼腆一点，但是随着年纪的增长和见识多广之后呢，自己自信心就会慢慢变强了。而对你来说，习俗就是准则，必须要通过工作来克服内心的脆弱，通常需要出色的能力才可以驾驭到这一种组合的。
嗱，我哋今一集太阳巨蟹座同埋月亮星座嘅搭配上集咧就到此结束噶啦。咁如果你对于塔罗牌又或者系星座系感兴趣嘅话咧，记得点击我嘅头像进行 YouTube channel 嘅 subscribe， 记得打开小铃铛啊！亦都欢迎大家写信到以下嘅 email address 同阿爸咨询你嘅星盘同埋塔罗牌嘅。咁下一集咧，我哋将会继续同大家解救太阳巨蟹座同埋剩余嘅月亮星座嘅个性组合啦。我哋下一集星语星言见，多谢大家。